到的是酸碱中和的产物，就是盐类。好，那是什么东西呢？来，我快速写给你看。这边这边告诉有人看这里，这边就是氯化氢，就是盐酸，对不对？盐酸加氢氧化钠就变成什么东西？变成氯化钠加水。好，注意听哦，这个是酸，这个是碱，然后呢，产生的东西呢100%一定会有水。好，这个里的 NaCl 就是所谓的盐类，就是所谓的盐类啊。刚好呢 ，NaCl 又称为食盐，有看到吗？好，那这边的话就刚才我讲的，有没有？就是你的盐酸解离成氢离子跟氯离子，然后氢氧化钠呢解离成钠离子跟烯氧根离子，对不对？然后结合的时候就是它的那个负离子跟它的正离子，然后它正离子呢跟它的负离子结合在一起。会了哦。好，那看这边就讲的哦，告诉你说酸碱中和的时候呢，酸里面的正离子就是你的 Na 正，跟碱里面的负离子呢会合在一起。好，然后呢，在水里面的时候都还是那个哦分开的哦，但是当你把它做蒸发动作的时候呢，它就会结合成盐类析出的。好，就要记下来。再来，酸碱中和是属于放热反应，所以它会使温度上升。好，把它写上去。然后再来，酸碱中和产生的盐类呢，不一定呈中性的。为什么？因为会有不同，所以这个等一下我会直接告诉你，这个讲义里面没有。好，那我们看这个例子，这边告诉你的，这边氯化钠呢是中性，碳酸钾呢是碱性，然后呢硫酸铵是酸性。这个碱性其实指的是弱碱。然后呢，这个硫酸铵呢，其实指的是什么？弱酸。好，那我先解释一下为什么。你先看这个碳酸钾 ，KNO3，K2NO3，注意看，不要再玩了。好，你看这边，你把它切开来，这个 K 就是钾离子，这里也是 NO， 对不起，是 CO3， 碳酸根离子。好，你先回答我。我之所以出现碳酸根离子，代表我前面一定是谁给他的？一定是碳酸给的嘛？那请问你，碳酸是属于弱酸还是强酸？弱酸，好，这是弱酸。好，那钾的话呢，一定是 KOH 是氢氧化钾，对不对？氢氧化钾是强碱还是弱碱？弱碱。No， 它是强碱。我讲过，碱里面唯一的弱碱是谁？就是氨根，对不对？氢氧化氨才是弱碱。好，那我问你哦，强碱配弱酸会成什么性？中性。No， 注意听，看这边，强碱配弱酸，酸比较弱，对不对？碱性比较强，所以它属于弱碱。所以看到了没？为什么那个碳酸钾会成弱碱性源这边？好，一样相同的逻辑。硫酸铵你把它切开来，硫酸铵里面的硫酸是谁给的？一定是硫酸给的嘛？硫酸是属于什么？强酸，它属于强酸，对不对？氨根的话呢，一定是氢氧化氨，对不对？氢氧化氨是什么？弱碱。好，所以呢，你看一下，强酸配弱碱成什么性？弱酸性。好，那看前这个我也一起讲，氯化钠把它切开来的话，氯是谁给的？就是盐酸给的。那盐酸属于什么？强酸。然后钠呢是氢氧化钠，对不对？氢氧化钠是什么？也是强碱，对不对？好，所以强酸配强碱呢，就是中性。所以这个很好背，怎么记呢？注意听哦。如果是强酸，你要自己写上去哦。如果是强酸配强碱，那是什么性？中性。那如果是强酸配弱碱呢？酸性。对，弱酸。它属于弱酸。自己把它写上去，它属于弱酸。好，那如果是弱碱，弱酸配弱碱呢？对不起，弱酸配强碱呢？弱碱。那就是弱碱性。好，那我问你最后一个，那弱酸配弱碱呢？注意听，弱酸配弱碱是不一定，因为你不晓得谁比较弱，因为它是部分解离嘛。那部分解离它讲说部分多少嘛，没有讲。但是为什么强酸配强碱一定中性的原因是我们讲了强酸跟强碱值是100%解离。OK， 这样会了哈。OK， 好，再来往下这边，那盐类的形成通常都是由一个金属离子跟这个非金属离子所组合成的。所以有没有告诉你看到？比如说盐酸加氢氧化钠，就变成的是氯化钠加水，这个就是盐类。所以注意听，盐类通常一定会有个非金属，有个是金属。会了哈，好，然后再来看这边，那金属呢，如果跟酸作用的话呢，会得到一个盐类。现在就告诉你哈，这边是什么？镁。然后呢，这个是盐酸，对不对？好，
我问一个问题哦，请问你这是酸碱中和吗？不是。不是，那它是什么反应？来，答对，请你10块。什么？这是什么反应？答对了10块，第一个答对了10块。氧化反应。答对了。好，